10月21日晚，邓紫棋晒出一组在台阶上拍摄的美照，写道：“我已经满意。”据悉，此前邓紫棋工作室晒出一组邓紫棋的室内写真，有粉丝评论：“能及时点吗？”还有多尝试外景，别老在酒店拉窗帘当背景拍拍就完了。该粉丝似乎是不满于邓紫棋工作室每次出图的速度，以及工作室不走心的态度。粉丝关心偶像，甚至有自己的立场也无可厚非，但在工作室的动态下直接表达不满，似乎也是触到了邓紫棋本人的雷点。结果邓紫棋本人直接下场怼粉丝：“不能，我生病干嘛还要出去外面？你要冷死我，姐姐真的很刚呢。”